腾讯体育7月23日讯，山东鲁能为外援格德斯举行了一个媒体见面会。见面会上，巴西外援格德斯微笑着表示，第一次来踢中超比赛，目标的话拿冠军和进球，最好能争夺一个金靴，希望用进球感谢球迷，回报那些热情的山东球迷。见面会一开始，外援格德斯表示，这里是新的生活，也是新的开始，对里面都对我很好，我适应这里没有什么问题，对我来说去哪里都没有关系，我完全可以适应这里。同时格德斯透露，自己已经了解中超联赛，在巴西中超是有很多成功的案例，比如北京国安的奥古斯托，这是一个高水平的联赛。观看了鲁能和亚太的客场比赛之后，我觉得这里没有问题。之前在巴甲，格德斯选择试试23号球衣，但是加盟鲁能之后，他选择了32号，并未选择象征核心的10号球衣。23和32反过来，23号是我儿子的生日，也给我了很幸运的感觉。每次登场比赛，我都会带着我的儿子去的，他每场比赛都会陪伴我。对于自己第一次参加中超联赛的目标，格德斯表示，拿冠军进球，最好能争夺一个金靴，然后希望用进球感谢球迷，回报那些热情的山东球迷，期待有自己的努力，用好的表现能让自己进入巴西国家队吧。秋天 CN 免责声明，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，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。